You originally trained at China's prestigious Central Academy of Fine Arts, and presumably at the time you were trained in a socialist realist style. What do you recall of the atmosphere and training there, and did you question what you were being taught? 我们学习应该说从中学就可以开始学习了，从附中中央美术学院附中开始学习，那么学了三四年，但是遇到了文化大革命，黑背流凶，德格里队，我们去农村待了6年大约，在之前还有2年，所以加起来有8年，我们没有学习，没有好好的学习。 我真正的上美术学院，就是我们从大学是吧？因为我当时当了附中老师，那么呢，从大学是在1982年开始上，那时候已经很大了年龄，但是我们还是补了这一课，上了2年的进修班，然后又接着2年研究生，上了4年，这8年里头没怎么学专业，哎呀。 画一点点画，就是很少。那么回到北京以后，我们从中回到北京以后， 1982年到86年这个时间，我有4年的学习时间。这个学习呢，主要是还是按照法国和俄国的这种写实主义的传统学习绘画，因为我们那个时候的校长当时叫徐悲鸿。 徐悲鸿是留法的，所以我们学习的都是一种写实主义的绘画。And when you then decided to study at the Beaux-Arts in Paris, there are a couple of aspects of this I'd like to ask you about. First of all, what prompted you to move to France to pursue your studies there? 因为啊，巴斯克人不顾了。 阿克蒂斯的爱好表演，巴尔迪斯，拍了费瓜迪夫的，我说反了，不，你还是说中文，没人乱了。<笑>我那时候在学院学写实画的时候，我注意到了巴尔迪斯，这个你翻译他知道，巴尔迪斯莫荒迪，拍莫荒迪，这个受了那个影响很大。 因为我认识到，从写实绘画里面的有一种抽象性的因素，这个是艺术最非常本质的东西。我认为这是艺术最本体的一个东西。如果我掌握它，我就可以掌握艺术的一种精神性，形而上，形而上学的一种精神性。所以这也是我当时离开学校的原因之一。刚才他问我。 我想到西方来再去把这些东西再深入的学一学，我有点就不太满足过去画写实画的这种表现表面的一个现实生活的这种样子，不太。And in fact, going back to some of the artists that you've said that you've expressed interest in, I mean, just now you mentioned. Morandi and Balthus, but I also read that you were interested in some of more landscape artists of the French tradition, such as Corot and Cézanne, but also Degas and Rothko and Morandi, and obviously they're not necessarily or at all landscape artists, so I wondered what it was in particular about those particular artists that appealed to you. 因为这些都当时和意大利的艺术都有一定关系嘛，他们像那科沃，在罗马，那个德国大奖金奖，就是皇就罗马艺术学院，他们都在那儿，塞萨塞尚也是，所以这些但不是说就是学意大利的，而是一种混合的欧洲的文化。我认为，在艺术史上有一条路线。 叫形而上学的路线，形而上的路线，从这些人的绘画里虽然是很传统，但是他们都有一种结构性的精神性，这些范，即从那个古希腊时候就开始了，古希腊到文艺复兴，一直到法国20世纪的上半叶现代主义，整个贯穿了一种形而上的精神性，从具象绘画里。
也可以看到抽象很多抽象的因素了。这主要来源于西方的一种理性主义，科学的就是几何啊、数学的这样一种概念，引发出来的一种结构主义的概念。反正，因为这种结构主义啊，带有精神性。比如说建筑、音乐啊，这些等等，都有这种精神性。我个人还比较喜欢音乐，但是也喜欢建筑，所以音乐的这种精神性啊，它完全是数字配合起来的一种艺术。这样的话，我们能够直接的从艺术里面体验到这种精神性，这样的力量是极大极大。这是。But you've also been associated with abstract expressionism, and that in itself is a movement that's been read in different ways, from action painting to colour field painting, which is perhaps closer to you. But did you see it as a foreign movement, or did it in some ways feel like a natural direction, since one could say that degrees of abstraction occur throughout the history of traditional Chinese painting?就任何的那个写实性绘画都有抽象的一定的因素，这个呢，我自己反正从这个，刚才我说从古希腊到意大利文艺复兴到法国的现代主义，整个这个过程呢，我觉得我关键是理解了一种，在一个表面的现象里，我们看到一种抽象的精神性的东西，这个是最重要的。这抽象性可以，我这么理解啊，我觉得可以有两方面，一方面是西方的那种我刚才说的数学几何所造成的一种，像 Rothko， 甚至像 Mohandi Rothko， 这个他们都是有一种几何的啊。你看 ，Mohandi 画的就是方块、圆形，这这那，然后 Rothko 是这样一条，这样一条都是长方形，都是几何的。这个几何形造成了一种，这个也造成一种数和量的一种比例关系，这种比例关系造成了一种音乐性和精神性，但是也还可以有另外一种方式来进行这种抽象性，我认为是和自然的关系，这个呢西方也有，东方也有。所以我受到了，刚才说那德嘎，也叫 bizarre， 它是一种版画。我第一次看到是在美国大都会、纽约大都会博物馆看到了，我并不是在法国。你说这很惊讶，让我当时给我很大震动，因为它是从风景里转变成一种抽象性的东西，哎呀，对我影响很大。所以我后来画画。跟这个是有点关系的，我想莫汉迪啊，什么德嘎，塞萨尔西，他也是从那个风景里面或者从静物里面抽象成为一种，带现代主义的啊，他是现代主义之父嘛，所以我们从这些人里，我们都得到了很大启发，因为中国绘画里头很多的大师们的作品也有抽象性，但是呢。由于中国没有一个科学的资本主义，所以它没有一个科学的分析和研究，就是变成一种比较意象的啊，比较这个只能是意会的，不是一种很科学的方式，但是它的境界也同样可以达到抽象的一种高的境界，比如说中国的八大，是吧？还有。石涛还有龚贤，我不知道他知不知道，还有齐白石，包括，我刚才说几个清代的，那还有宋代的，比如说范，宋代的那个范宽、马远什么，这一系列的这个艺术家哈、啊，都是，他们那个绘画里面都带有精神性，虽然写实，但是那个画里面的这种气韵，我刚等一会儿我要讲一个气韵问题。这和西方不太一样。So to turn now to the images themselves, your canvases are characterized by these nebulous mists, and I was wondering if these link to Chinese landscape tradition. I think there is a blur technique of cloud representation that emerged
in the art of the Southern Song Dynasty. 整个跟传统的中国文化精神是有关系的。 中国文化如果说中国传统文化和如果和西方一个很大的区别，西方是理性结构，它有精神性，但是中国有一个气韵，气韵的问题，这个是西方人也很注意的啊，这是我们绘画总体来说在中国艺术家里基本上都不是太注意的一个问题，气韵主要是来源于宇宙观，中国人的宇宙观。 就是对宇宙的一种崇拜，对天地的一种崇尚，所以就是中国人讲天人合一嘛，就是人要融合在自然里，融合在宇宙里面，它就有一种气，是吧？就是中国和老子说一生二，二生三，是吧？就是那样一种，这个我估计他们也知道啊，宇宙啊，老子道家他们就是靠这个来把这个解释世界啊和人和宇宙。 融合在一起，人和自然融合在一起，所以那画家都跑到山里去，跑到自然景物中去生活、去画画，他们就觉得这样是一个最高的境界。因为这个山水的问题啊，其实热爱自然，是我们自己艺术家的一个本性的一种自然的表现。比如说，我刚才提到了，在美术院。 学画画的时候，你跟他翻译一下，我画的全是人体，画了4年人体，不可思议啊！所以，我们就离开了自然，也离开了中国传统文化。所以我到这法国以后，巴黎美院以后，我就到时候画风景多起来，因为这边没有画人体，也有啊，但是很少，就是有一种自由的状态，我就放开了，我就随意了。 所以我这时候画画一点一点才能往前发展。我会在法国画意大利、France，画了瑞士，画了很多风景，然后从风景里呢走向一种现代主义。 And although they're not represented in this show, I believe you've also done representations of calligraphy, but that sort of merge with these nebulous mists that you do. And since calligraphy is governed by quite defined conventions, it makes for quite an interesting variation. So presumably you don't think that the practice of calligraphy has to be bound by very distinct traditions and can actually be adapted to your particular form of abstraction. 对，当然不一定跟书法这个按照书法这个规则来画画，那是不可能的。我们只能吸收它的某种 精神，或者他某种结构，是吧？或者那种笔法，是吧？因为这个呢，我要跟他讲一点什么呢？这是有一点家族的渊源，我爷爷是很大的书法家，我那本画册里面啊有，他也说，就看了，在看到了，所以呢，他这是自然而然的一种，我们说家传也好，是吧？这是一种家族的这种，遗留下来的一部分遗产，我们就很容易学到了。所以我过去跟我的父亲的同事都过去都很有名的中国画家叫徐彦孙，我跟他学了一段画，他是画国画的，啊，画人物。 And another aspect of your practice that inevitably recalls action painting is your public performance of the actual act of painting. But in contrast to, obviously, Pollock's very aggressively masculine attitude, there's a very poised delicacy in your process. Why is it important for you to stage and publicly perform the act of painting? 我觉得意义有两点，对吧？一点，它具有一种当代性，因为当代性，它这个人呢，在一种行动中间，它能释放出一种能量来。 释放一种艺术的哈，某种感觉，你先翻这个，因为它这有一个时间性和空间性的一种融合，这种融合呢，就是造成了一种随机性，就不断的新的偶然性。 And to return to a more recent past, how at all did your relationship with China and Chinese art in particular change when you returned there after so many years in France? 这个有时候
它不一定是一种必然性，它带有一种偶然性，或者是过去因为我在中国的很多朋友关系也多嘛，在回到中国以后呢，比如说找一个工作室啊就很容易，房子也很大，比法国大很多，也有一种偶然性，也有一种必然性，因为好久很多人都回去了嘛。我呢又不善于在国外，你比如我这法语和英语又不怎么样，你交际起来很困难，你要进入到欧洲这个社会艺术界是比较难的。我回到中国，我的艺术观念基本都已经确定了，不太受中国的那个当下的那个什么影响了，我按照自己的意志就往前走，所以对法国艺术、欧洲的艺术还是比较了解。And of course, other emigre Chinese artists in France preceded you, such as Zhao Wuqi. Do you think the concept of, say, Chinese painter or French painter or American painter really means much anymore, considering the context of globalization? I mean, at the very least, presumably, it doesn't have the same significance it once had. 对我来说没那么重要，对我来说。因为国际，因为国际就是整个艺术，它还有一个普世价值啊，整体是吧？大家有共同的标准来看待艺术，所以我不必标签是我是个中国艺术家，这好像也因为我是法国籍，这就很矛盾了。你怎么能说呢？只能说我们有中国的文化的影响，传统文化对我的影响，这个是带有一定东方色彩的。我在 Rabbit City 的家 ，Rabbit City 家，当了米勒加特湾玉特奥贝红 ，Rabbit 拉巴德总，德总，都入拉维拉巴奥法斯的奥县的拉米尔哈，都入和加特拉米尔，拉米尔是拉是奥县的米勒，就是很老的古墙啊。古墙留下一些痕迹，这些痕迹呢，就是你看着是具象的，但是又抽象。我就画了一幅画，结果一画出来，所有人都说啊，你这是抽象画。从那以后，我就，他们管我叫抽象画家了。Mais on trouve partout l'abstraction quand même dans toute l'histoire de la peinture. Oui, oui.对我来说，我一直这样，我不认为抽象和具象，那个根本性的有那么大的差异，是吧？具象里面都包含抽象，因为巴斯克人不顾了 music。La musique, mais la musique européenne. Oui, européenne. J'aime beaucoup. Dans mon petit, peut-être je vais aller à l'école de musique.我差一点就进了音乐学院。Ça aurait pu être une autre carrière alternative à celle artistique. 我呢也是非常喜欢，我希望我的绘画有音乐性，但是现在还没完全做好。以后après un nom de genre, peut-être à la prochaine il y a nouveau expo, peut-être maintenant à Paris ou Bologne.